这大冰雹，这他妈当脑瓜，当场就晕倒。下了十来分钟了，车肯定是都砸坏了，我的车顶子砸多少坑，中间肯定是好不了。我是天空里一片云，偶尔投你波心。多大大宝子？看着吧，看着吧，这一次大哥大宝。没见过这么大的冰雹。 比鸡蛋还大，要不要命？车都砸的是坑啊，玻璃都干碎了。哦，这大宝子，见没见过？啊！他这车也打得狠，全砸老多了。